Let's Try the World 的情节平淡而陈词滥调，杨洋和赵露思没有 CP 感，只适合粉丝互相夸。Let's Try the World 在播出前经历了宣传期，电视剧由杨洋和赵露思主演，因为两人的粉丝比较多，昨天才刚播出，热度确实已经超过了杨洋的其他剧。特殊战争荣耀，不过剧情怎么样？我看了最新一集，说说大体的看法吧。主要有2个优点。首先，赵露思和杨洋的颜值已经过关，不得不夸。前几集两人的造型变化很大，发型也很适合他们，仙气十足。其次，打斗场面非常好，这大概是我2年来看过的最流畅的打斗场面了。杨洋和赵露思的姿势都很好，很符合武林高手的定位。但是除了这2个优点之外，还有4个缺点。首先，剧情平淡老套，就已经播出的剧情内容而言，故事性相对较差。无论是主线的建设，还是特定桥段的填注，都存在严重的问题，以至于看了8集都不知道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，他们的目的是什么。观众为什么看电视剧？主要是看故事，即使电视剧在包装上做得更好，比如演员的颜值、场景的选择，或者剧的质量，如果观众可以的话，看不懂主线剧情，那么包装就更好了。没用的，整个电视剧的叙事完整性是最基本的，其余的只是辅助部分。闯天下目前最大的问题是开场剧情没有有效的主线支持，二是杨洋和赵露思没有 CP 感。杨洋的长相和服饰让人舔屏，赵露思也是古装专家，如此帅气的男女组合让人充满期待。然而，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杨洋嚣张的性格或许更适合一个活泼的女演员，或者可以驾驭她，但赵露思显然是抱不动她的。赵露思在之前的古装偶像剧中经常扮演可爱的女性角色，这一次赵露思饰演的霸气女主少了几分霸气。黑凤溪和白凤溪原本是双强组合，但每次都是黑凤溪来救白凤溪，简直太离谱了。黑凤溪和白凤溪同框的照片也不少，重点是即使是情侣装，也很难看出两人感情的火热，也不会让人心碎。第三，配音让人玩。杨洋自己的声音其实挺好听的，不过剧组选择用边疆的声音给杨洋配音。为什么这个节目使用配音？杨洋的低音炮有多好？4. 杨洋身边的侍从个子都挺高的，杨洋的衣服铺天盖地，有好几个镜头显得很矮。据说让我们试试世界是一部连作者都抵制的电视剧，该 IP 是为魔改而购买的，也选择了与特殊战争荣耀同时发布，实在是太不合适了。个人觉得不如微微一笑和你是我的荣耀。剧情不好，抓不住重点，和演员关系不大。这样的电视节目只能在同人圈中自娱自乐。你怎么看电视剧？让我们试试世界。欢迎在文末留言。本文为原创，如果喜欢我的文章，可以点击收藏关注。长得好看的迪丽热巴为什么会毁了自己这么多？最好的朋友吹嘘说胖迪的牺牲在电影中很明显，他们说牺牲比梁朝伟的更重要，这是相当的声明。他们补充说，要让牺牲变得值得，就需要做出一张丑陋的脸，并对香肠发表评论。电影充满笑声，我看的时候经常笑。这部电影甚至包含了与去年几部高票房电影一样多的喜剧。热巴牺牲的加入是一个惊喜。迪丽热巴饰演的网红唐楠楠一不小心搞砸了张云龙的求婚，这是与跳狗同居的结果，两人立即面临生存危机。因为唐楠楠没有钱，诸侯记不住自己的银行密码，万贯的财富几乎不存在，生活需要资金。诸侯是一个不走寻常路的有缺陷的富二代。接他的人时，他立即传授了致富之书。200块钱要走多少步才能致富？答案需要3个步骤。要进行有效的演讲，首先要打扮自己，装扮成帅气的土豪不会降低你的气场和面子。接下来是表演，向富人扔钱以引起冲突，然后带头并鼓励他们战斗。朱老师敲黑板后，要赚2万块钱就得扔200块钱。如果你侮辱他，土豪肯定会给你钱。收钱是最后一步，一看到钱就离开是这一步中最重要的部分。这样做表明对暴君缺乏尊重，这可能导致重大后果。
相反，最好尽快拿钱跑。没有人能从这些连续的动作中幸免于难。穿着貂皮大衣的当地老板拿着扳手，或者穿着比基尼参加派对的富二代。朱先生，你看很多剧，既是有钱的婆婆，又是媳妇，他们的恋情引发了很多麻烦。上帝再也无法容忍他们的贪婪，将他们送走了。唐楠楠不喜欢诸侯，就是因为他的嚣张。诸侯在杀死了一个看重颜值、肌肉、金钱至上的情人后，爱上了唐楠楠。高伟光饰演萧建军和诸侯能摸屁股的好朋友。爱情如战场，对手如秋风吹落叶，毫不留情。朱后努力解决了这个问题，他和唐楠楠都是好久不见的朋友。他们和他的前男友一起，因为他不熟悉而惩罚了他。许多人从这个惩罚过程中获得了乐趣。诸侯的生命之神认为他无关紧要，除了脑子不好，他可以随时拍爱情电影。他看起来很帅，但只持续了3秒钟。男主艰难表白，方则被亲吻。发生这种情况时，他们都仰卧着翻身面向天空。水星1年365天，每天都在逆行。太惨了。几位主要演员都有喜剧天赋，他们愿意尝试任何看起来不好的东西，以开辟自己的道路并摆脱不必要的负担。迪丽热巴多年来的温柔外表与恶作剧和取笑人时的丑陋交替出现，令人震惊。这部电影展示了热巴测试脱内裤的古老做法。在内衣上加冰块是一件容易的事。热巴最好的朋友问她看电影后怎么会如此残忍，以至于对她的美貌不屑一顾。她鼓励女儿与任何说她丑的人打架，如果这个女孩长大后也像她一样。她说她每天都会在镜子前装傻。与姐姐认为漂亮的女演员比其他演员更难证明自己的演技。当被问及此事时，她回答说：“你不了解美女面临的困难。”热巴不知道当偶像是什么滋味，还要应对随之而来的压力。人们没有意识到偶像必须面对什么。高文翻了个白眼，回应星辰：带有丑陋绰号的雀斑面条是一种方便食用的食物。在傲慢与偏见中，拥有色情狂会让一个人特别没有吸引力。热巴的长相让他很容易把事情做好。Swing the Sledgehammer 以其民间艺术展览而闻名。如果你不喜欢某样东西的外观，我会听你的。御姐解释说，装不好看是凶手的标志。另外，小人的心在肚里，君子的心在胸。Rebus 的美丽来自他的种族，他天生就拥有高大的鼻子和深邃的眼睛，与他完美的身材相得益彰。惊人这个词完美地描述了古董。锐利的照片需要对镜头的感觉，以及一种阴谋的气氛。世界上第2美丽的女人可能已经忘记了她是一个女人。她叫凤九，在凡间待得太久了。要表现得像女神，你需要在平静的状态下表现得像兔子一样。贪婪会大大降低一个人的同情心。热巴的美丽明星因敢于尝试新事物而在喜剧界大放异彩，因为她，笑话才有可能。热巴希望于姐的事业有所好转，但又不希望她长大成为成熟的女明星。娱乐业需要这种花的活力。